主内的兄弟姐妹们，大家平安。我是葛素林修女。今天我很荣幸跟大家分享我们的复活期第四周的礼拜六。今天的福音也是若望福音，也耶稣很清楚地跟我们讲：你们若因我的命向我求什么，我必要前行。他应该会给我们。我在想，耶稣跟我们讲那些话，我们心里应该好高兴，因为每一个人在生活中都有需要，都有些担忧，无论是家庭、身体健康、工作，就是等等。也可能就是把这份读经看完之后，我可以想一想，哎，我可以要求，从耶稣可以要求什么？不过，详细的看完之后，我们可以体会到这个求是因为我们信赖耶稣，也因为我们要符合他给我们要做的这个使命。所以我们到底要求什么？可能我们需要天主的恩宠，面对我们生活中的黑暗或是困难，在工作、家庭、教会或是自己的生活。可能我要求平安、喜乐，或是我很想承认跟接纳我自己，我的优点跟我的缺点。或是你是不是要求原谅，因为可能在你生活中你对不起自己，或是对不起另外一个人，或是对不起天主。也可能有些兄弟姐妹们很想求渴慕天主，真的要越来越认识天主。或是我觉得跟人一起生活不简单，我求恩宠，在每一个人可以看到天主的面貌。兄弟姐妹们，我在想是一个方法可以帮助我们知道我们必须求什么。如果每天早上我起来的时候，我开始祈祷，我跟天主说，今天对我有些事情要求你，我求越来越认识你，我真的求给我力量真正的爱别人，我也需要你的帮助，就是传播耶稣的福音。如果每天早上我们开始这样子的祈祷，我们信任耶稣会符合我们的需要，也慢慢慢慢改变我们的生活。以后每天晚上我们睡觉之前也可以感谢天主，跟他说，谢谢今天你陪伴我，我面对我生活中的每件事情，我知道你跟我在一起，我也感谢你。晚安，兄弟姐妹们。到最后，今天我们庆祝这个圣若瑟 The Worker， Saint Joseph The Worker， 这个很重要，因为我们记住若瑟跟耶稣也都在做工作。今天我们求天主祝福我们的工作，也我们感谢他，我们可以工作为了天主的光荣。所以我们来祈祷。天主，我们感谢你给我们复活节，我们感谢你，你对我们的爱，感谢你符合我们所有的需要。我们求你帮助我们越来越爱你跟他人。我们求你，因耶稣基督之名，阿门。